伙伴，难道你们还没发现吗？当我们的蛋仔走入池塘里，我们的双手会获得一个摸鱼技能。伙伴们，我们点一下摸鱼技能，我们的双手会去池塘里抓鱼啊！快看呀，伙伴们，我抓到了一个绿色的河豚呀！有很多伙伴告诉我说，蛋仔派对中的鱼只能用手去抓。伙伴，错，大错特错！什么？我们的蛋仔岛中竟然隐藏着第二个抓鱼的方法。伙伴，第二种抓鱼的方法竟然可以不用手。伙伴，难道你们不好奇第二种抓鱼方法是什么吗？伙伴，众所周知，在蛋点派对中，我们长了两个手呀。众所周知，我们的双手可以捡东西啊。快看呀，在蛋仔岛的中间有一个喷泉。众所周知，走进喷泉里，我们的双手就有着第二个作用，可以用双手去抓鱼。Oh my god！ 伙伴们，如果你们也抓过鱼啊，那么请给这个视频点个赞。有很多伙伴告诉我说，蛋仔岛的鱼只能用双手抓出来。伙伴，错，大错特错。什么？我们的蛋仔岛中竟然隐藏着第二种抓鱼的方法，竟然可以不用手呀！伙伴，难道你们还没发现吗？在周边蛋的旁边，伙伴们，注意看，有一条咸鱼啊！伙伴们，快看呀，这个咸鱼竟然是被鱼钩给吊起来的，不是用手抓的呀！所以啊，蛋仔派对中隐藏着第二种抓鱼方法，就是用鱼钩钓。你们知道了吧？